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九霄龙。你们看一下，这里的风特别大，我的无人机并没有启动开机，这是风把它吹的。这样，你们看，这样它就不转动了，并没有把它打开，然后顺风，顺风，看，看。我这个手上拿的是山丹丹花，是我们延安的市花，山丹丹开花好艳艳，非常漂亮的，在我们狗头山上，我刚才看到了有山丹丹花，还有酸枣，还有各种非常野生的好吃的，我一会儿给大家拍视频记录一下。这是狗头山上的枣门，这种东西其实采摘的回去做饭挺好吃的。来到狗头山，伸手摸着天。延安的市花，山丹丹花。山丹丹开花红艳艳，千条万虎来海海呀。站在狗头山，伸手摸着天。狗头山是最具陕北特色地理风貌的一座石山，远眺形似狗头，雄伟高大，以陡峭奇险著称，有第二华山的美誉，是延长人民心中的圣山。山的北边平缓，柏树成林，四季苍翠，南边悬崖绝壁，深渊万丈，东西地势陡峭，稀有城墙为之。狗头山的得名不仅因为山的形状像一个大狗头，更主要的是有着一段神奇的传说。相传很久以前，狗头山天天在升高，年年在变样，人们感到奇怪，就称它为活山。到了秦末汉初时，一南国人途经狗头山，由于天热疲惫，在石崖下歇息，顺手脱下草帽放在头顶的石头上，就酣然入睡了。睡醒后，他去拿帽子却够不着了，惊讶之余，他想山能升高必有宝藏，于是下山请来石匠取宝，可是白天凿夜晚凿，一点进展没有，因此他便要求石匠昼夜不停地开凿，终于在三丈深的地下发现一颗狗头，金光闪闪，便把它取走了。从此这座每天上涨的石山不再长高，名横千古，山顶上只留下一野石井。当时南国人贪心不足，仍在寻宝，在山腰处发现了蜜蜡洞，他认为此山是风水宝地，便把从别处取来的聚宝盆埋在山腰下的沟里，并在旁边栽了棵柏树作为记号。几年后他再来取宝，但见柏树郁郁葱葱，根本找不到埋盆的地方了，后人把这条沟叫做柏树渠，这一传说增加了狗头山的神秘，从此这座山称作狗头山的名字流传至今。我飞机飞了一下，不敢飞了，风太大了。谢谢大家观看我的视频，有喜欢的朋友可以帮我点个关注，分享转发一下啊。如果你也想看到你们家乡的这个小视频风景美景人文风俗，可以给我在视频下方留言，只要我过去方便路途也不是特别远的话，就可以过去记录一下。行走黄土高坡，传播家乡故事，谢谢大家的关注。